国是我阿凡提。哈利，快乐阿凡提。姑姑，阿嚏，阿嚏，今天怎么阿嚏报时了？我们感冒了。钥匙哪儿去了？哎，这小朋友，你看见我的钥匙了吗？嗯。哦，在这儿啊，让我好找啊。阿凡提老师，你怎么了？哎，没事儿，健忘症。健忘症啊？认识我吗？你是谁呀？啊，你是哪家的小孩啊？怎么一脸麻子呀？这不是麻子啊，这是豆豆。哦，豆豆啊。哎，你看见我的钥匙了吗？哦，在这儿。八七，你看看你写的作业已经完了。我的腿。腿呀，我看看怎么了？哦，你问他怎么了？哎，骨折了。这也太脆弱了吧！哎，你们一会儿啊，小心的移动它啊。哎，这就是骨质疏松啊。哎，轻轻一碰，哇，哎呦，就骨折了。哎呦，你又怎么了？哦，牙龈出血，肿了，疼的说不出话来了。这也行。我毁容已经够惨的了，怎么大家比我还惨？不懂不会不明白，去问度娘。好主意。好你个阿凡提，你够狠的你啊！我这大腿没摔骨折，让你给我背成骨折了，难怪你要也健忘症啊！不行，我要换。哎呦，我不下狠手，你出得来那痛苦的表情吗？阿凡提，哎呀，你说什么呢？哎呀，你又不是真疼，你能好好说话吗？哦，对了，就是阿凡提，我也要换，我不要捂着嘴，人家脸都挡住了。那我也换。算了吧，换来换去都演得那么差。那你演个看看。我的戏份还没到呢，你挡着。不是阿凡提，我要跟你换，我来。够了。我们今天来这出啊，就是为了让八吉知道不吃青菜的恶果。各位，继续投入到伟大的演艺事业中去吧。八吉，我们走。啊，走哪儿去？你怎么看不见了？我就是夜盲症，天一黑就看不见，摸着摸着就习惯了。黑夜给了我一双眼睛。哎，八吉，你来当我的眼睛。啊，你天天吃胡萝卜，怎么也会缺乏维生素呢？你上网查过了？啊，我发现咱们所有人的病都是因为不吃青菜造成的。可是我不吃青菜，和你们有什么关系？你天天吃肉不吃菜，把这肉价呀都给吃上去了。肉已经风靡了这个社区，现在连一片菜也都找不到，哪来的胡萝卜呀？哎呀，那个谁来着？你是乌阿驴啊？对啊，乌驴，乌阿驴啊，乌阿驴。我今天吃晚饭了没有啊？啊，吃了，你问了好几次了。吃的是炖肉，可我怎么总觉得我有件事没办呢？啊，他问你为什么还不睡觉啊？哎，我怎么觉得我造成罪魁祸首了？爱吃肉不是错，不吃菜也不是错。你的脸都毁成这个样子了，你还在坚持着，努力，胜利就在前方。胜利？什么是胜利？胜利就是和我们一样啊！啊！不要！我决定要为大家去寻找青菜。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我才是影帝！臭美吧你！不就是摸吗？一点差异都没有。就是，现在的孩子们都不爱吃青菜，家长们都急疯了。
这回社区的居民们为了配合咱们这次代号找茬没啥行动，早就把青菜都收起来了。哎，那这么晚了，他一定还是在外面，我怕他不安全呢。哎，胜败在此一举。社区的居民们都没睡，他们会从窗口监视巴基，保证他的安全啊。找茬？没啥。巴基在我家院子里翻完了，现在去黄老二家了。收到，你睡吧。还有个情况，说，他把我家的咸菜缸给摔了。放心，明天让巴基老爷给你送一个新的过去。啊，什么？咸菜缸也要赔呀？为了巴基的健康，让他吃蔬菜，一个破菜缸算什么？哦，不行，找茬？没啥。巴基在我的小院子里，有什么重大发现没有？他在折腾我的菜缸。哎呦，这孩子怎么跟咸菜缸干上了？他走了，他往巴基家走了。收到，操！我回来了。蛙驴，快看！什么呀？这是？哦，对不起，我忘了你看不见。这是什么呀？青菜真没有，但是呢，我在黄二哥家的咸菜缸里发现了一块胡萝卜干。咸菜呀！不对，你怎么随便拿别人东西呢？没有，我在缸里放了1枚金币。1枚金币？就买这个破萝卜干儿。哎，没事，我有钱，你快吃吧。啊，不，你买的还是你先吃。哎呀，你吃吧，咱俩谁跟谁呀？是不是？你真是太好了。哎，以前姨妈追着喂我吃青菜，我不吃。现在我怎么突然想吃青菜？哎，你怎么不吃啊？啊，我没长到嘴。好吃吗？这肯定是黄二哥家跑了几次萝卜遗留下来的。啊？什么意思？太咸了，我受不了了，我要回家。哎呀，菜还是不够啊，其他人还没吃呢。不行，我得想想办法。巴基，哎，你看到巴基了吗？没有，我也刚飞回来。哎呦，我的巴基，你在哪儿啊？你可急村南跟村西都没有啊。蛙驴，你昨天晚上到底跟巴基说什么了？我吃了巴基千辛万苦带回来的萝卜干，差点去了医院，哪还顾得上跟他说话呀？阿凡提，都怪你出这个馊主意，你赔我巴基！我也没想到是这样吧？哎，巴基，哎呀，巴基，你终于回来了，你可吓死姨妈了。巴基去邻村的菜地里跟大人一起摘菜去了。哎呀，什么？你们都没病？你们骗我！巴基啊，我们不是骗你，我们就是想让你知道不吃青菜的后果和那些病都是真的。可是你们根本就没有病，我不会原谅你们。宝贝，是我们太着急了，你脸上长痘痘也是因为不吃青菜啊。姨妈追着喂你，你一副吓唬你都没有用，你这个小硬脾气，所以我……巴基，我错了。其实我的眼睛挺好的，我就是吃了你的萝卜干，好感动啊！巴基，我对不起你。巴基呀。巴基，你长得可真像啊！路上笑盈盈都告诉我了。怎么样，我的演技不比你们差吧？要说演技，我认第二，就没人敢认第一。啊！你看这伤，受伤是因为你笨。这要是行的话，医院里躺着的都是影帝了。影帝应该是阿凡提大叔，因为他成功的塑造了一个健忘症患者，那冥思苦想的样子无助而茫然。还有我呢！哦，对，我刚才演的，你们不都相信了吗？是。哎，对了，有奖品吗？给你一个最佳男配角，这个奖品。我觉得我们家老八演的最好了，那跟头摔的真实而不做作，那痛苦的呐喊，尤其是阿凡提给他检查的时候，那汗都冒出来了。哎，我家老八呢？哎呦，
哦，你怎么选我呀？啊！这还在演呢。我没演，我是真的。您更需要他。啊！这个，你们这，为什么到我这儿都没有爱心了呢？